你好，我需要一位代驾司机。对，我在滨江大道。对，我需要代驾。什么？1个小时？好吧，我在这里等。黑色跑车。是的，谢谢。赵总，你也没喝酒，为什么要找代驾呀？我可以打开音乐吗？好的。我无法在雨天开车。为什么？因为雨天开车，我害死了他。那天天气很好，是我见过最晴朗的天空。我们难得去郊游，本来他要写毕业论文，但是经不住我的劝说，还是溜了出来。谁知道回来的时候天气突变，下起了瓢泼大雨。早饭吃过了吗？药吃过了吗？难道你只会用一个“字回答我的问题吗？一早上吃呛药了你？什么人呀？不说。奇怪。宁小姐，今天训练时间差不多了，要不要休息一下？不用了，我想早点康复，在家里都快得抑郁症了。欲速则不达，一口也不能吃成胖子啊！我看啊，你还是悠着点儿，慢慢来。要不要去喝口水啊？没事儿，陈姐，我觉得外面天气挺好的，能不能我们去楼下公园坐一坐呀？沙发都给坐穿了。好，我带你下去吧。真的？哎呀，真好，终于出来了，把我逼坏了。慢点，哎，以后啊，你要是想出来，你就跟我说，我陪你下来。行，谢谢。小朋友，给你。谢谢姐姐。不用谢。小夏，我看你挺喜欢小孩子的嘛。对啊，我挺喜欢的。哎，你有男朋友吗？没有哎。那身边有中意的人吗？慢点。谁知道啊？就算是有喜欢的，人家也不一定看得上我吧。我跟你说啊，这女人啊，一定要有一个好的归宿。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啊，我的孩子都这么高了，都能打酱油了。哎，你觉得赵总怎么样？我看他对你挺上心的。你看他让我来护理你，还那么关心你，而且他又年轻有为，还长得那么帅。陈姐，你看你想的，我是因为工伤，是公司的福利，而且我又不漂亮，学历又不高，工作能力又不强。他那么优秀，怎么能看得上我呀？
谁说的？我就觉得你挺好的。哎，要不我给你介绍个男朋友吧？我们老家有几个老乡在这里工作，做的挺好的，还有一个在这儿买房子了。不用了，我也没想那么早把自己给嫁出去。也是。喂，浩子，在家吗？我在来你家的路上。我在小区散步呢。那你等我，马上到。啊，行，拜拜。陈姐，我想在这儿多待一会儿，要不你先上去吧？不行，你差不多要吃药了。啊，又吃药啊？这药每天吃的昏昏沉沉的。我正好有朋友过来，所以我想多待一会儿，呼吸下新鲜空气。哎呀，就1个小时，拜托。那好吧，那我先上去。你要有什么事儿呢，给我打电话啊。自己注意点啊，好，慢点。